家里有懒媳妇的一定要学会这个面，既简单还能拴住你老公的胃。碗里放紫菜、番茄丁、香菜、葱花，好吃的关键是放一勺生晒虾皮，再加盐、一斤辣椒油、香油、陈醋，水开下挂面，煮熟后盛两勺汤倒入碗里，放入面条即可开吃。